2013年3月20号，宋教仁在上海火车站意外的被人刺杀。那么有的人说呀，宋教仁呢称得上是中国的民主宪政之父，可以说如果宋教仁活着，那么中国今后100年的历史极有可能改写。那么我们今天呢，就给大伙说说这段扑朔迷离的宋教仁遇刺事件。画面上这位呢，就是当时的国民党领袖宋教仁。我估计宋教仁这个名字提起来啊，绝大多数观众朋友都知道，但是你不见得知道宋教仁这个人在政治上到底有哪些作为，他的遇刺又意味着在政治场合上有什么重大的意义。宋教仁，国民党的实际创始人之一，民国初期第一位倡导内阁制的政治家，1882年生于湖南桃源县。22岁那年，宋教仁与黄兴一起成立了中国内地第一个反清组织华兴会。1905年8月20号，宋教仁与孙中山等人在日本东京成立中国同盟会，成为同盟会主要领导人。1911年10月10号，武昌起义爆发，宋教仁东奔西走，联络各地，大力宣传革命的宗旨，最终促成了江浙上海等省市通电起义。1912年，同盟会改组为国民党，身为国民党领袖的宋教仁主张实行责任内阁制，将自己的责任诠释为在朝则组责任内阁，在野则监督政府。这种现代国家的组织方式和理念，带给当时风云变幻的中国政坛一丝新鲜空气。不过也许是太过锋芒毕露，正当宋教仁雄心勃勃地要把中国引领上一个和平的建设之路时，几颗子弹意外地结束了他的生命，随之开启了民国时期一连串政治军事的混乱。但有很多朋友呢，是看了一些革命历史题材的影片，你像《建党伟业》里边就提到了宋教仁遇刺。这是1913年3月20号，当时宋教仁呢，在中国的南方各个城市里面呢，宣讲国民党组阁之后啊，要提倡的这种内阁制式的民主。那么在3月20号这一天呢，应袁世凯来电要求，赶紧北上去到北京商议有关组阁的事件。他们在上海火车站出发，那么他们从候车室出来，到这个检票口这段，也就是走了大概2分多钟。当时的刺客非常敏锐地抓住了这段时间，对着宋教仁连开两枪。宋教仁当场倒地，后来送到医院抢救，发现这个子弹呢还有毒，就非常明显，就是我要把你弄死。结果虽然把有毒的子弹取出来了，也就隔了2天，3月22号，宋教仁因为这次遇刺最后死了。那么当时很多人呢就惋惜，为什么有人说宋教仁是中国宪政之父，说他死了之后呢就中断了中国民主宪政之路了？因为在此之前呢，我们得给大家说说当时的历史情况。我们也都知道辛亥革命成功之后呢，孙中山呢短暂的出任了临时大总统，那么后来呢，袁世凯呢逼清帝退位之后呢，孙中山信守承诺，把这个总统位置让给袁世凯。这个时候当时国民党那时候还没有成立呢，在1912年袁世凯上台之后，宋教仁组织了社会各界进步人士，成立了国民党。很短暂的半年时间，国民党力量就壮大起来了，而且在这个议会选举当中呢占据了多数议席，确实引起了袁世凯的一些不安，就觉得这个作为一种政治势力对自己是一种威胁。此乃民国之大幸福。而且宋教仁当时提出来，认为中国宪政的方式应该是内阁制而非总统制，这个内阁呢是对议会负责，不对总统负责，并不对总统负责，总统呢是统而不治，没有实际的权利。总统不过是个摆设，是个象征，阿猫阿狗谁干也无所谓。因此我们要回党造党，将原先那个松散的以反清革命为宗旨的同盟会改组成为真正的民国第一大政党国民党。其实宋教仁当时提出来这种呢有明确的政治目的呢，就是要限制袁世凯的权利。辛亥革命之后，清王朝覆灭，中国未来到底应该走什么样的道路？当时有两种选择。孙中山主张大统，因为在大统来讲，当时需要有一个强有力的总统来安抚当时的政治局面。
为众服务。宋教仁呢，他主张向英国、日本那里采取责任内阁制，啊，以便于行使责任内阁制的权利，来制约总统权力的不行发展。为了不让袁世凯一个人独揽大权，宋教仁筹备通过议会选举组成国民党内阁，而一旦宋教仁当选国务总理，袁世凯专制独裁的局面就被打破了。那么在这个时候他被刺杀了，接下来我们也知道这个议会啊，包括这个内阁整个就一盘散沙了。在民国期间接任总理之前从来就没获得过实权，结果接下来中国呢还是陷入军阀混战，谁都想当皇帝，谁都想当总统，所以出现了那一段时间军阀混战的混乱局面。所以有人根据这个呀，说这个宋教仁的死呢，这等于是阻断了民主宪政之路，本来刚刚见点亮，一下子因为他的死这点亮就都灭了。那么说到底是谁杀了宋教仁呢？一般的这个暗杀的案件呢破起来都难，由于背后有错综复杂的这种政治利益都难。但奇怪的是呢，宋教仁这个案子三天就破了，可是三天的破了只是把表面上这些凶手抓住了，背后到底谁主使的，到今天为止也没有人能给出最准确的答案。怎么三天就破了呢？宋教仁一死震动全国，北边袁世凯下令赶紧给我找谁刺杀的，孙中山也发来唁电，一定要让国民党人把这个凶手抓出来。最后也就是三天的功夫，就有人到警察署去这个揭发去了，报案去了。谁呢？一个古董商人叫王阿发。他说我在这个几天前呢，见上海滩的青帮大佬，这人叫什么呢？叫英贵新。这英贵新呢拿出张照片给我看，说你想法找人把这人给我弄死，几天以后他到火车站怎么怎么着，我给你1000块大洋酬谢。这王耀发当时没答应，后来一看呢宋教仁死了这照片，哎呦我见过是他，这就赶紧来报案了。这样呢上海这个警察局赶紧抓人找这英贵新，后来在妓院里把英贵新抓住了，抄他家的时候顺道呢又发现了当初开枪直接打死宋教仁这个叫武士英，就等于出人意料的顺利把他就一网打尽了。结果这武士英呢说啊，我是这个英贵新指使我说给我钱，说杀了他是为这个全国人民除害等等，我就去了，说给我1000大洋怎么怎么的。没想到呢他开始是这么供的，等上了法庭又翻供了，我不认识英贵新，我就自己我就觉得应该打死宋教仁，我得为北京政府除害。你看又把这股道引到袁世凯那边去了。那么说这几个人都干什么的呢？咱首先说这英贵新。英贵新呢他最早是跟着孙中山的，辛亥革命成功之后护送孙中山到武汉，后来又到南京，就是英贵新护送的。英贵新本身既是革命党同盟会的人，同时又是青帮的人。结果这英贵新跟着孙中山呢跟时间长了，孙中山发现这个人呢就是毛病太多，吃喝嫖赌什么都好，贪财好色。后来呢不让你跟着他了，就说你去当庶务长去吧。结果呢他中饱私囊贪污，孙中山实在看不下眼了，你回去吧，不用你了，给撵回上海了。回到上海之后呢，这英贵新呢又回到以前吃喝嫖赌青帮大佬那条路子上，很快的呢又跟这个北洋政府跟袁世凯那个集团人勾勾搭搭，反正你只要是谁给我钱我就给你干活。那么他为什么要指使这武士英杀这个宋教仁呢？这个武士英呢其实是个退伍军人，枪法非常准，等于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他就是个替罪羊，把他给拽出来让他去执行。说英贵新为什么要杀宋教仁呢？他并没有跟革命党有那么大的仇恨，主要的原因是呢我们刚才说宋教仁他不是短暂时间组织国民党，然后在议会选举获得胜利，引起了当时啊袁世凯还有这个国民政府的总理赵炳钧，引起了这些人的有点不安。确实你看这么短时间政治力量壮大了，对他是个威胁。这个时候呢这里头有个牵线的人，是当时国民党啊政府的一个秘书，名字叫洪树祖，就国民政府的秘书，直接归这个赵炳钧归总理管，在政治上手腕很老辣。这洪树祖通过和袁世凯赵炳钧接触呢揣摩到主子的意思了，洪树祖就提出来说是我认识个人叫英贵新，这个人呢对这个革命党的家底了解的很多，当年也干过革命党。英贵新跟洪树祖说过，那个时候孙中山、黄兴、宋教仁在日本组织革命党，英贵新就说宋教仁不名气大吗？他在日本干过一件事，骗人日本人钱，只是一种给革命党筹集经费的方式，
英桂星就说松教仁行骗在日本身败名裂，很多人都说他不好，投诉组就跟这个袁世凯赵美君汇报，说是你觉得他政党力量壮大，其实我们可以通过其他方式消除他影响，就说这几个人呢人品不行，像松教仁都行过骗，咱把这事儿事实给他揪出来，那国民党影响力就下降了。当时袁世凯跟赵美君也觉得这个事儿呢可行，如果真有这个事儿，打击一下这个他们的政治上的这个势力啊，政治上这种名望也行，说你弄好了我给你行赏，论功行赏。这洪寿祖这时候就认为这是个发财机会，要领一笔大赏金，他跟英桂心俩人都有份，所以他告诉英桂心你快点搜集证据。结果这英桂心一方面这个事儿呢捕风捉影，另外他也确实拿不出实际证据，一来二去呢拖来拖去总也拿不出证据来。洪寿祖就急了，说你这事儿你得抓紧时间办了，上头不满意了。其实洪寿祖有一点假传圣旨，他只是揣摩上头的意思。结果最后英桂心说不就是要消除宋教仁影响力吗，咱找不出证据毁他，那消灭他得了干脆。所以英桂心就把这事报给洪寿祖，洪寿祖说这也行，俩人就这么定了。这个都是后来呢翻洪寿祖和英桂心他的家里找出了双方往来的一些电报内容，发现这两个是直接的主使者。往上袁世凯和赵敏君没有直接证据说明这两个人指使这个事儿，结果洪寿祖英桂心一合谋把武士英找来，结果就把宋教仁给刺死了。但是后来的事儿，为什么说往上追查的时候死无对证了呢？你看这几个人，武士英在监狱里头莫名其妙的就死了，说当时吃了毒馒头死的，这肯定是有人把他弄死了。而这英桂心呢，在这个监狱里头呢，长期逍遥自在，也不知道什么人保他，居然还能在里边抽大烟。后来借着混乱还跑了，跑了据说给袁世凯写信索要刺杀这个宋教仁的赏金。你看这个事儿，咱就现在难说是真是假了。后来是英桂心在火车上被人乱刀砍死，死得非常惨。你再说这洪寿祖得到这事儿了，一看要败露，袁世凯也抓他，赶紧他就跑了，一直跑到什么时候呢？这事儿都过去了，到了1919年的时候了，都宋教仁的儿子一直没忘了追杀这洪寿祖，找到他蛛丝马迹，当时民国大总统黎元洪把这洪寿祖抓住了，把洪寿祖判了个绞刑。你等那个国民政府的总理赵炳钧呢，有人说他有嫌疑，他一听着宋教仁死这事儿，就周围有很多官僚跟他开会呢，当时赵炳钧直敲桌子，坏了坏了坏了，这宋教仁要是被杀了，人家要赖我，我不成了这个出卖朋友了。他这番话留下实际证据了，什么证据呢？这事儿基本上不是他指使的，但是他多少知情，你要说他一点不知情也不现实。所以后来赵炳钧请辞说我不干了，当时呢国民党人就说是赵美君指使的，赵美君说我确实在行政上有责任，我这个洪寿祖是我部下，我等于管教部下无方，但是这事儿不是我干的，你得分清这个。他做了很长时间辩解，后来辞职之后呢，袁世凯后来又启用他当了直隶总督，但时间不长呢突然间有病身亡了，有人就怀疑有人又毒死了赵美君。当然所有这些线条中断之后，似乎无一例外都在指向袁世凯，有人说就是袁世凯指使的，你别管是英桂心的还是谁，就袁世凯他直接促成宋教仁刺杀这事件。所以黄兴在给宋教仁写挽联的时候，下联是这么写的，叫什么叫他说是英桂心，你说是洪寿祖，我说是袁世凯，直接就把矛头指向袁世凯。有人说袁世凯这不是杀人灭口吗，毒死武士英，砍死英桂心，又杀了洪寿祖，又再毒死赵炳钧，所有都杀人灭口。说这话其实把袁世凯真当成一个十恶不赦的暗杀头子了。这洪寿祖是后来袁世凯死之后再死的，这都有人想把他往他头上算。为什么？咱们可以给大伙分析一下，为什么说这个事儿？历史学者后来认定跟袁世凯没有多大关系。袁世凯跟宋教仁的关系不是像大家想象那样水火不容、剑拔弩张。宋教仁遇刺之后，袁世凯马上赶紧抓凶手，有人说那贼喊捉贼，没过两天宋教仁死了。袁世凯得到这个消息叹了口气，他说了句话，说宋教仁一死啊怎么办呢，国民党里边少了一个明白事理的人，今后啊沟通起来就更难讲了。这句话是耐人寻味的，因为那个时候